大家好，前面向大家介绍过如何安装 Quartz 软件，那本节向大家介绍一下如何使用 Quartz 软件。首先，打开 Quartz 软件，下面可以先来认识一下 Quartz 软件的界面。最上面呢是菜单栏，那这个地方呢是快捷键，有新建、打开、下载等快捷键。那这个区域呢是表示文件的承袭关系以及显示文件。这个窗口是指编译的过程，大家可以看到编译的进度。然后下面是会出现编译的信息，会打印出一些错误或者是警告。然后中间这一部分呢是显示文件，右边是 Altair IP。然后接下来呢，要先去新建工程。在新建工程之前呢，我们先新建一个文件夹。那我们以第一个实验 LED 灯测试实验为例，我们已经为大家准备好了有工程。那我们从零开始新建文件夹，起个名字。那这个路径呢，不能出现中文或者是空格等非法字符。再回到软件，首先点开 File， 里面有一个新建项目，点开，出现这个窗口，点击下一步。在这个界面呢，是选择项目的路径，点击浏览，找到我们新建的文件夹 LED， 选择文件夹。这里是项目的名称，我们设置为 Top。这边是顶层文件的名称，它默认是与项目的名称一致。我们选择默认，点击下一步，再下一步。这里是添加文件，但是我们这里边不需要去添加，点击下一步。这个界面去选择芯片的型号，我们以1025为例，在这里可以进行筛选。256，这是它的引脚数，速度等级是8，可以找到 10CL025YU256C8G， 点击，然后点击下一步，下一步，完成。好，项目新建完毕。接下来呢，需要新建文件，可以点击快捷键新建，或者是 File 里边新建。我们点击快捷键新建，出现窗口，找到 Verilog HDL， 然后点击 OK。我们可以找到给大家提供的第一个工程，找到里边的文件，可以打开，把里边的代码复制进来，复制一下，然后粘贴。这个时候呢，进行保存。保存的名字呢，要与我们的模块的名字一致 ，LED Test。保存类型呢是 Verilog HDL， 然后点击保存。好，已经保存成功。那可以在这个地方点击 File， 可以看到已经添加到工程里边。
那我们看到顶层文件是 Top， 但是我们所设置的文件呢跟顶层文件不一致，我们需要在这里点击右键，设置成为顶层文件，然后再看一下，已经改变。我们可以找到 File， 然后右键点击，这个地方呢可以添加文件，点击浏览可以添加文件，当然也可以点击已经存在的文件 Remove 可以删除。再来看一下其他的一些设置，在 Alignment 里边找到 Device， 在这里呢，如果我们前面选择的型号不对的话，可以在这个窗口去更改。再看一下 Device and Pin Option， 里面有些设置。先看一下不用的音角，把未分配的一些音角呢，我们设置成输入3态，然后多用途的音角呢，可以设置成普通 I/O， 也就是 IPG 加载完之后，这些音角可以用作普通 I/O 使用。电压呢，我们设置成默认的 3.3 伏 LVTDL， 因为我们开发板上面半个电压很多都是 3.3 伏的。之后进入点击确定 OK。 下一步呢，进行音角的绑定，可以找到 Alignment Pin Planner。 这时候呢，可以看到里面是没有音角的，我们需要先进行中和，点击中和按钮，生成网表文件。好，中和完毕。那再打开 Pin Planner， 可以看到音角已经出现。然后绑定的时候呢，可以按住音角，然后拖动到音角上面，然后可以看到它的音角位置已经出现。还有一种方法就是在 Location 的位置直接选择它的音角位置，比如 Clock 是11。那它的电压呢，我们刚才设置的是默认 3.3 伏。我们根据原理图去设置它的音角位置 ，LED 3 N16， LED 2 N15 G16 R16 T7 M15。 那这个时候呢就绑定完毕，这个时候不需要保存，可以直接关闭。下一步呢是进行全编译、生成、下载文件。可以看到编译的窗口，那这个进度呢现在是综合，然后下面是布局布线、生成、下载文件、时序分析。好，这时候编译完毕。可以看到这个位置是显示的编译的报告，它里边程序所占用的资源、逻辑资源、寄存器资源、引导数，还有 memory 的资源等等。下面这是信息栏，显示的一些有 warning， 还有一些其他的信息。接下来拿出开发板 JTAG 下载器电源，首先在断电的情况下把 JTAG 连接上，这地方有个凸起，连接上，注意不要带电插拔，这样容易损坏 JTAG 口。连接上电源，把 JTAG 另一端连接到电脑上。
可以看到 JTAG 下载器它的状态灯已经亮了。下面打开电源，回到软件，下一步进行文件的下载。那我们可以找到我们的文件夹，可以找到里边有一个 output file， 在这里面呢，可以看到有一个.sof 的文件，这个也就是我们通过 JTAG 去下载到 IPGA 里边的下载文件。那么断电之后呢 ，IPGA 的程序就会消失。可以回到软件，找到下载按钮，出现窗口。这个时候呢，可以在这里去设置 USB Blast， 点击关闭，点击 Auto Detect 去检测芯片，可以看到已经检测到芯片，然后添加文件，在这里可以添加.sof 的文件，或者在这个位置去双击，跳出窗口，点击.sof 文件，打开，点击 Program 按钮 Start， 可以看到进度条已经完成。那么现在可以看到开发板上面 LED 灯就已经在做流水灯的显示。那如果我们断电之后再上电，可以看到程序就已经消失。那么我们如何保证 IPGA 每次上电都能加载程序呢？我们可以通过将 SOF 文件转成 JSA 文件下载到 Flash 里边，然后 IPGA 每次上电去通过读取 Flash 加载自己，就可以运行程序。可以找到 File 转换文件，点开，在这里呢选择.JSA， 配置的设备呢选择 EVCS16， 这里选择串行，这是文件的名字，这里边可以去修改。然后点击 Flash Loader， 添加设备，找到我们的芯片 10CL025Y， 点击 OK， 再点击 SOF， 添加文件，找到生成的 SOF 文件，点开。那么这个时候呢，就可以点击 Generate 去生成文件。好，那可以看一下 Output File 文件夹下面已经出现了.JSA 的文件。那下一步呢，打开下载的界面，然后双击找到 JSA， 那这里面有几个按钮。可以看到擦除，我们可以点击 Erase 进行 Flash 的擦除。开始。擦除完毕。擦除完毕之后呢，可以通过空白检查去看一下是否是空白的。好，也是空白的。那可以点击 Program 按钮去下载 JSA 文件，点击 Start。当然，大部分情况下我们可以直接点击 Program， 而不用点击另外几个按钮。下载到 Flash 速度比较慢。
好，下载完毕。好，那这时候看到开发板上面程序还没有运行，我们需要重新上电，让 IPJ 加载 Flash 的程序，点击上电。好，看到已经成功加载，然后可以再断电，再上电，这个时候程序也不会消失。好，以上就是如何使用 Quartz 软件的流程，也为以后的实验打下一个良好的基础。好，谢谢大家的观看。